Hello， 大家好，我是摄影师张千里，街拍365活动呢又回来了。那么首先对大家说声抱歉啊，因为前段时间我在国内云游了小半年啊，在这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基本上一直是在路上，所以呢街拍365这个活动呢其实是短暂的暂停了一下啊，实在没有精力去做这个维护。那么现在呢回家了啊，所以我们又重启了这个项目。那么这一期我们的主题呢叫做越夜越美丽，那么听起来就是要拍摄晚上的一个活动。因为首先我们是街拍嘛，所以在这个拍摄类别里面其实我们是把夜景啊，这些建筑城市景观啊，这种特别偏风光的那个类别给去掉了，把那些夜景人像啊，像这种我们也去掉了，可能更多的是夜晚人物的活动，人和晚上的城市，晚上的生活空间，他们之间的一些关系联系。那么这个选题我们在参与之前其实可以简单的先来分析一下越夜越美丽，它的重点是在美丽上面。美丽我们也可以认为是魅力，因为晚上的拍摄确实会非常的不一样，非常的有魅力，当时的那种光线条件啊，甚至能够产生的那种环境的光斑啊，反射啊，包括一些晚上所特有的影调和色彩都很好看，甚至是包括我们的相机的一些参数会用到更慢的快门速度，从而产生一些运动上的模糊，一些虚化带来的动态的效果等等等等，这些呢和白天的拍摄呢都是不太一样的，所以它也会带来不同的这种气氛的感觉。那其实我定这个选题也是有一方面的考虑，就是晚上拍照要比白天要难得多啊，因为光线不一样了，弱光下面的拍摄会对你的技术要求会更高，很有可能有一些在白天不会暴露出来的技术问题在晚上通通的暴露出来了啊，比如说在弱光下面你对焦对不上，手持不稳导致这个照片模糊，或者是一些参数不对啊，导致呢这个 ISO 过高啊，噪点过大呀，或者是画面抖动诸如此类的一些问题，甚至包括白平衡啊，后期的影调控制啊，对这个照片的画质品质感啊所带来的影响通通都会表现出来。所以这次其实是一个非常有挑战非常有难度的一个选题，那么我们来看一看这些学员这些粉丝他交上来的照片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如果你也希望自己的照片被点评，请在微博 Facebook Instagram和他山之石里面去搜索街拍365这个 tag 啊，我们会不定期的去发布新的这些街拍365的活动啊，欢迎你的参与。这张照片呢是一个人经过了一个夜晚的橱窗，这一类的照片很多人拍，交上来的这些照片里面这张是表现最好的一张。为什么呢？我们简单来看一下。首先啊，第一个是这个背景相对来说呢比较的有形式感，它这个所谓的形式感并不是在形态上或者线条上面，最主要的是色彩上面，整体的是一个绿色的一个状态。然后第二个是这个人物经过的他的状态会非常的好啊，人物的侧面轮廓，帽子打的这个伞，并且呢这个伞还是半透明的，能够映出后面的这个绿色。另外呢是他走过的时候他的左手是向后甩的啊，也有一个就是向后的那种运动的这种感觉，感觉这个人不是站在那边让他拍的，而是匆匆走过了这个一瞬间，并且这个人也好，这把伞也好，完全是在这个橱窗的这个框当中的，所以它和背景之间呢没有太多的重叠，看起来这个形态呢就比较的完美啊，比较舒服。这是一张不那么难的一张照片，但是呢它确实是一张好看的照片，相对于其他类似的照片来说它会比较容易的抓住眼球。这张照片呢是我的一个街拍课的学员啊苏欣拍摄的，一个非常普通甚至是不起眼的一个环境，在两个电线杆当中啊，和一些其他的电线形成了一个井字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呢这个照片呢也就被划分成了好几个区域，并且不同的区域之间呢有不同的这些建筑物去显现出来，并且在正中间有一个月亮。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场景呢看起来呢好像很平淡很司空见惯，但这个真的就是摄影师所喜欢的那种平凡但是不普通的那种
环境，那种角度，它很有生活的气息，就好像你在胡同里散步的时候，偶尔抬头看了眼月亮，所看到的这样的一个场景，我喜欢这样子的一种感觉。这个不是那种很媚俗的东西，不是大家都会去拍的什么著名景点啊，网红打卡那种感觉。这个是对生活有观察、有发现的这样的一种，拍摄的角度、拍摄的视角啊，我觉得非常的不错。然后这张照片我在看到小图的时候觉得就已经非常震撼了，因为整个楼房它所给到你的那种压迫的这种感觉非常的强烈，但是呢从中间呢又有很多的小的窗户透出不同颜色的光啊，蓝的、黄的、绿的、红的，看起来像那种彩色的马赛克那种感觉啊，确实非常的有意思。我喜欢这种通过一个简单的视觉就能够传达出很多信息量的一张片子，并且呢它又具有一定的形式的美感啊，非常好的一张片子。但当我仔细去放大去看这个照片的原图的时候，我就发现了一些技术问题。我点开它的参数看了一下呢， ISO 用了6400，快门速度用到的是500分之1秒，光圈 1.7。 其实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我们可以把快门速度放慢一些，比如说像60分之1秒、30分之1秒，甚至更慢一点，你依然是端得住的，这个并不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并且光圈 1.7 的话呢，其实也有点开得太大了，我们稍微收一点，获得更大的一个景深以及更好的镜头的这个成像质量，那么这个画质会更好，并且那个时候我的 ISO 就不会到6400这么高了，低很多，从而带来更加纯净的画面、更好的色彩和更好的这种画面细节的表现，这样不是会更好吗？啊，这张照片非常的神秘，热气腾腾的感觉，中间有一个若隐若现的人，你并不知道他在干什么，好像是在洗东西啊，那边好像是一个水龙头。那么后面你看到那个案板上面放的一些做菜的原料，那么可能这边就是厨房里面啊，我只能这么猜测，我们没有看到太多的一些文字上面的一个描述。那我觉得这张照片其实非常重要的一点呢，就是这个热气的形态，它的位置非常的不错，因为它呢把这个人物包裹在里面，并且呢让这个人物呢嘴巴、下巴这个位置呢还是能够露出来一些，所以呢可以分辨出一定的这种人物的轮廓和形态。并且呢这个热气呢在画面的左侧也划分了上下两个空间，上面的是一个灯，下面的是桌子放的菜啊，这两个区域都没有被挡住，信息量足够的呈现了出来。我觉得这一点呢也是在画面的布局上面是考虑的非常的不错的。但这个其实也是一个瞬间的一个选择，因为这个热气是在动态变化的过程当中，那么什么时候摁快门，或者说我拍了一大堆选哪一张，这个其实就是在构图上面，在瞬间的选择上面会有一定的要求。这一盆花其实是一张非常简单的照片，越夜越美丽这个选题很容易让人以为是在室外去拍摄的，那么室内可不可以？其实也完全可以，只要它是发生在晚上这样的一个时间点就 OK 了。然后这张照片呢用了一个非常简单直接的拍摄方法，就是只给主体在画面当中占了绝对主体的这样的一个比例，然后在正中间啊，焦点呢是对在离镜头比较近的花瓣上面，光圈比较大，后面呢带有一定的虚化啊，并且这个构图上面呢是桌角形成了一个三角形啊，然后这盆花呢基本上是一个倒三角形啊，这样的一个感觉，光线很柔和，一看就是室内的那种家里的那种比较柔和的光线所带来的一种柔和的那种美感，我觉得还蛮舒服的。并且这张照片在这些所有的夜景照片里面你会发现，哎，好像有点不一样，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在拍室外的东西的时候，突然出现一张室内的东西，你想想，哎，它也没有不符合这我们的拍摄要求，所以它就会变得很不一样。好，这组照片好像是在环球影城拍摄的，然后我当时的评论就是说这个环境就特别适合去做一些这种有欧美范的糖果色这种感觉啊，我觉得还是蛮有意思的。这张照片非常重要的一点呢就是在于后期调色上面，因为实物它大概率就不是长成这个颜色的，那么为了呈现出你心中的想要的那个效果，会做一些后期去对色彩做一些调整。那么关于这个颜色
在 Instagram 上面其实非常的火，有一些拍摄人像的，尤其是拍摄夜景人像的那些摄影师，很喜欢把这种颜色调成这种感觉，甚至有一些滤镜或者插件之类的，能够达到一些类似的效果。如果你有兴趣，可以去研究一下这个，你可能很容易就能搜到一些名字或者一些工具去做到这种效果。但这个颜色确实非常的讨喜啊，很好看。你要说特别这张照片有很出彩的地方呢，好像也没有，但是呢，就是看着很舒服。那我觉得这样也是一个不错的东西啊，毕竟摄影嘛，是一个视觉上的东西，希望传递出来。不管你有什么理念，希望通过视觉的方式去传递出来，那美它本身也是一个值得去传递的一个东西啊。我很喜欢这张照片，一个雨夜写字楼，这个写字楼又特别的干净，没有什么霓虹灯啊或者广告牌啊那些光污染啊，让这个照片呢就是变得很纷乱，它就很干净很纯粹非常素，然后顶上呢露出一点点这个雨伞，并且你能看到在飘着雨，这个上面可能还有别的一些路灯之类的灯光，那么让这个雨能够有呈现出一些半透明的那种雨滴和雨水飞过的这种效果，那么包括镜头上面可能也沾了一点水，所以就更加增加了雨天的晚上的这种气氛的感觉。我觉得这个感觉非常的好，尤其是上面那个伞一加之后呢，它就不一样了。你想象一下，你把那个伞给挡掉，你会发现它是不是就没有那个感觉了，对吧？所以那种现场感、临场感是靠一些有价值的前景去增加的。这张照片呢是在江边黄昏的时候去拍摄的，那么看起来呢，整个晚霞的感觉还是非常的不错的，尤其带有一点点淡淡的这种蓝紫色的这种效果啊，非常不错。并且呢有一个路灯啊，这样照在地面，看起来呢像那种什么舞台剧的一个场景那种感觉。其实这张照片整体的那种视觉效果还是比较到位的，但是我觉得如果那个在江边的两个人走到路灯的光亮底下，那个效果就更加的戏剧化了啊。现在呢就感觉好像只是游离在外的一个背景，它和这个路灯之间没有太大的一个关系，但是一旦它进入到这个光照的范围里面，那我相信这张照片它立马就会变得不一样。那么接下来这张照片呢是一个商店的幕墙玻璃，玻璃上呢有一些斜向的条纹，那么这些条纹呢就会让后面的东西看不见，但是透明的那些部分呢又能够看到窗户里的东西，所以你能看到呢有一双眼睛正好透过了那个玻璃在看着拍摄者啊，并且再往中间一点再看还有一个小一点的，同样也是好像同一个人，他会有一种重复的这种感觉啊，并且呢其实里面还有一些顾客啊，一些剪影的效果或者背影的一些效果，那他也是透过了这些透明的玻璃的部分能够呈现出来，看起来呢比较有戏剧化，并且画面整体的色彩构图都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还是蛮有意思的一张照片。那么这张作品拍摄的是一对妇女啊，那个小姑娘呢骑在爸爸脖子上面在看喷泉，那么这样的一个场景呢我感觉是非常温馨的啊，并且从画面上面来看呢非常好的一点是所有的地方都是黑的，只有这个小女孩的浅色的裙子啊是亮的啊，所以你看到你的视线必然就会集中在她的身上，这个在画面的构成上面来讲呢就是一种反衬的这种方法，用大面积的黑反衬出那个白啊，所以它主体虽然比例比较小，但是它依然是一个视觉上的一个中心，并且这个人物的远处呢在背景里面是可能是喷泉那个方向吧，那边有灯光啊，会亮一些，就好像这个人身上有一圈光晕那种感觉，尤其是头这个部分让这个人物从黑夜的这个天空背景里面又能够更加的能够剥离出来，所以这个拍摄的角度的选择是非常 OK 的啊。那么我这里提个小建议啊，但这个也是看实际情况能不能够做得到因为现在这个状态呢比较的静态，这个人物呢就是在看这样的一个状态，并且是个后脑勺啊，所以可看的信息量相对来说少了一点点，如果说能够有一些什么动作或者说是妇女之间有一些什么交流
那么可能会有更活的一种感觉，但这个说不准，对吧？这个随缘。啊，这张拍摄的是一家店的橱窗啊，透过玻璃拍摄到室内的那些摆设，并且呢，这个玻璃上呢还有室外的那些反射，对面的房子啊、天空啊这些。它比较好的一点呢，就是整体的这种色彩的控制非常的不错啊，它很和谐，没有那些特别突兀的那种感觉。然后室内的那些场景和对面反射出来那些场景，它互相融合之后呢，有一种整体感啊，看起来还蛮舒服的，这是它做的比较不错的一点。这张照片是在一个植物周围的这种人工背景，这样一个景观面前拍摄的。那么其实在这里呢，你会碰到一个选择，我对焦是对在人身上还是对在背景上面，这两个选择其实都可以，看你自己想要什么样的一个效果。那我觉得它的背景的纹理肌理感会非常的丰富，所以选择对在背景上面这个完全没毛病啊，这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选择。这张照片呢也有信息，所以呢我就点开看了一下它的参数，相对来说呢会合理很多啊， ISO 200，然后光圈 F2， 但快门速度呢在这个光线下面居然达到了500分之一秒，你可能在拍之前也没有想象到，是吧？如果说你那个时候注意到它的快门速度比较高的话，是不是可以尝试着把光圈再收一些，让人物也更清楚一点，然后快门速度依然是在你手持能拍清楚并且能够保证人物呢也不虚的这样的一个状态下面，它可能能够就是人物的这个轮廓啊也会有更多的一个呈现。那如果是光圈收小的话呢，那么我们的对焦就不要对在背景上面，直接对在前景上面，然后让主体是对焦清楚，让背景呢是利用景深的效果去让它达到一定的清晰度。这种拍摄方法呢也是一个非常常用的一种手法啊。这张照片呢我们会看到它是透过了一个玻璃拍的，可能是坐车的时候经过，我猜测。那么玻璃上面有一些水的那种感觉，还有一些雾气的这种感觉。那么另外呢就是在这个台阶上面，我们看到两个人啊，尤其是被拍照的那个女士，她的人物的形态啊，裙子啊，那种手的那种感觉啊，特别的漂亮，特别的有魅力，这种感觉越夜越美丽，说的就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啊。所以她的这张照片呢相对来说整体的氛围感非常的好，这种气氛是白天你可能感受不到的。那么在这里呢我也分享一些我在晚上所拍摄的照片，当然大家可能在这个活动召集的这个页面里面也看过这些照片。那么我自己个人是非常喜欢在夜晚去拍摄的尤其是像夏天，因为夏天白天可能会很热，但是在晚上那么这个气温也降下来了，同时光线也很迷人可以拍到很多还蛮有意思的一些片子。并且我在学摄影的初期在晚上也是经过一些大量的练习去拍摄，才能够让我保证在一些比较光线条件不是那么理想的比较暗的那种环境下面依然用一个光圈不是特别大的镜头去能够拍到一些照片，用一些比较慢的快门速度去拍到一些照片。那么你的基本功越来越扎实之后呢，你会发现你在任何环境下面去拍摄你都心里不慌啊，你至少能够在技术上保证我能够拍到一个高品质的东西，那么以后你再去做其他方面的一些提升啊，能够让自己的照片越来越好。好了，今天的街拍365的点评呢就大概就是这一些，然后呢我会从这些入选的作品里面放到我们的赞助商地铁云窗啊提供的这个在地铁里面电子屏上展示的这样的一个机会啊，并且会署名。那么这些获奖的作者呢也可以去这些地铁站里面和这个电子屏啊和自己的作品去打卡留念。如果有观众坐地铁的时候看到这些作品的话呢，也正好有一个机会可以近距离的观摩啊。另外呢也欢迎大家呢去把他们给拍下来发在微博上 @ 我。好了，既然这一期结束了，那我们就要开始下一期的活动。下一期的主题叫做瞬间啊，瞬间，一瞬间那个瞬间。那么摄影是一个非常讲究瞬间的这样的一个艺术类别，所以看看你能够带给我们什么样好看的瞬间。好，我是摄影师张千里，我们下期再见。